帝王蟹啊，巨资买的，蘸点小料。但我好像买失败了，你看，果然买海鲜还不能图便宜，真的，便宜没好货，这句话是有数的。我买帝王蟹哈，就没成功过。我记得我有一年过年的时候买的，也是贪便宜。嗯，我妈告诉我你别买那玩意儿，以后还不如买点大虾吃呢。就这么吃吧，凑合吃吧。就这块肉还行啊，还有点肉，看，嗯，啊，就吃这儿吧。